弟兄姐妹早安，感谢主的恩典，在我们所行的路上，我们认定他，他就会指引我们的路。圣经是告诉我们说，上帝就会把成功当作一个冠冕戴在你的头上。所以弟兄姐妹，感谢主。我觉得当你每一天我们一起来读圣经，我们一起来寻求神，上帝就会在我们生命当中做美好的事情。弟兄姐妹，你要记得，只有祝福没有咒诅，阿们。只有祝福没有咒诅。我们今天呢，我们要来读雅各书四章十五节到十七节，十五节到十七节哈，我们一起来读。我们常常说，主若愿意，我们就可以活着，也可以做这事或做那事。现今你们竟以张狂夸口，凡这样夸口的都是恶的。人若知道行善却不去行，这就是他的罪了。那我们都知道，我们做不对的事情，我们犯了律法，或者是我们做不对的事情，这个就是罪啊。那这是我们都知道。可是我们大部分人都不会想的，我们应该去做的事情，我们没有去做，那也是罪哈。这边告诉我们，这很清楚的告诉我们说，我们知道善，我们却不去行，那就是罪。那行善，这个有一个英文版本就是说 ，What is right to do？ 什么是对的？什么是该做的？你要去做，那该做的要去做。雅各书很清楚的告诉我们 ，What is the right to do？ 那这就你就是要去做那个对的事情哈。那所以这雅各书里面很清楚的就讲第一章二十二节就告诉我们说要行道，不要单单听到。我们在小组聚会里面，我们用焦点式的分享，这个四点的第一个，你听见的是什么？第二个，哪一点是你听见了以后，哪一点是你最有感受的？第三个就是你为什么觉得这一点那么重要？那不是只有他提到这，第四点是最重要的，就是那你能不能有做一件事情，或有一个什么改变，做一件什么事情可以来回应你所领受的。那所以弟兄姐妹，这是非常很棒的一个分组讨论的一个方式哈。那因为有时候我们就会陷入一个陷阱里面，就是我们谈，每一个人都谈，这个天花乱坠，讲得很高很高，但是我们没有醒出来。这个雅各说，你如果不这个你要得福是在什么地方？是在你所行的事上，你必然得福。这是在第二章里面告诉我们说，你不只要详细查看那全被使人自由的律法，那重不重？很重要。但是你一定要行出来，你不行出来就没有福。只有在你行出来的时候，你就必然得福哈。那到了第三章，他也是一样，他说你们当在智慧的温柔上显出善。到了第四章这边告诉我们说，你要顺服神，你要抵挡魔鬼。那你就看见这最后的一个结论是什么呢？当第四章结束了，最后一句话他说，你如果知道而你却不去行，那就是什么？那就是罪。什么是行善呢？就是 do what is right就 do what is right 你要去做你该做的事情。那教会呢你在教会里面，你知道教会帮助你什么呢？就是让你不断的去做那个你应该做的事情，对的事情，做上帝所喜悦的事情，做上帝要我们做的事情。所以你只要照着教会的带领，你就会不断，你就不会显然不结果子，你会不断的在神的面前成长。那什么是读圣经呢？读圣经 is right to do。那什么是服事？服事 is right to do。传福音呢 is right to do。这个祝福分享见证、分享恩典也是 is right to do。那你知道这一些都是善行，都是你在执行上帝喜悦的事情。感谢主。当你我们每一个人在教会里面，我们就是走在上帝祝福的行列里面，阿们。弟兄姐妹，所以感谢神，上帝在你生命当中为你预备了这个一个教会。弟兄姐妹，好好的委身在教会里面。有些人跟教会永远是这个若即若离的哈，若即若离的。那这个有一个我们开始读马太福音，他就读创世纪，等到我们读创世纪的时候，他就觉得要读新约。那
弟兄姐妹就看见他永远是要跟牧师哦捉迷藏的、啊、那他觉得他有他的方法。那弟兄姐妹，可是有福的人是什么呢？就是跟随羊群的脚中行的。那你跟随羊群的脚中行，你就会不断的成长，你就不断的在一个很自然、很自由、很喜乐的里面啊、跟大家在一起，我们一起生活，我们一起侍奉，我们一起成长。弟兄姐妹，到永世的里面，弟兄姐妹，我们会在上帝的神的那个荣耀的国度的里面。弟兄姐妹，我们知道那时候你就会知道，我们所建造的，我们平常所说的，我们平常所领受的，我们都变成眼睛所可以看得见的。所以弟兄姐妹，感谢主，感谢主，我们有很好的小组，感谢神，我们有很好的教会，我们感谢神，上帝与我们同在。弟兄姐妹，感谢主，今天是安息日，希望你在今天充满着上帝的恩典跟祝福，主与你们同在，阿门。阿门。